找了好多人啊，都不会装这个空调啊。那我现在只能自己动手装了。啊，这么大，宽70公分。第一步已经完成了，第二步就是把这个机器放上去，挺重的，估计有30多斤吧。现在机器已经搬上去了。空调现在已经装好了，这风是真冷啊，怪不得那么耗电。只开了24度，这应该是1档风速。然后开到最高的话，就给人冻死。啊！现在车子没电了，啊，在这里充一下电。充电桩呀，外面听的话声音还是挺大的，但是在里面的话，是一点声音也没有，在里面听不到一点声音，还是挺直的，我感觉。